外面的主，阮伫你分别最圣的主日，阮伫你的面前作为主日，阮要敬拜你，敬拜你，听做阮生命中间重要、搁受祝福的时间。阮伫你的面前，你讲，主，阮来亲近你。愿你伫你家己的至圣所内底，显示你的圣神，运行伫你的会中，互阮今仔日的侍奉，会当互无论伫什么所在，阮的家己姊妹，通过今仔日的礼拜，阮的生命通得到扶持。主，恳求你的圣神进入阮兄弟姊妹的厝内，也伫你家己的圣殿中。主，赏赐圣神，将你的话教示阮，互阮会当听从，将着你的话做阮脚前的顶路。愿将所有事奉担当到你的手中，恳求你的圣神进入阮的内心，互阮的事奉搁有上着你的荣耀，做你的圣神做工，互人得到造就，互你所祝福的礼拜是一个满满会当得到恩典的礼拜。愿你的名当时得到着所有的圣名。阿门。
耶和华是我的光，是我的拯救。耶和华是我活命的气力。有一项事，我要对耶和华求，我犹原旨意爱得到，就是一世人徛起伫耶和华的厝，看伊的阳光，笑念伊的殿。因为患难的日，伊要暗中保护我，伫伊的帐位内，将我藏伫伊布边看捌的所在，举起我伫石盘顶，当我的头壳得到举起，较悬伫我四面的对顶。我要伫伊的布边献欢喜的祭，我要吟诗，也要唱歌学乐耶和华。世间情我梦着恬静，天生徛你面前。我的歌如世间相思，当阮的你相思。上帝讲你米的圣地，看着敬拜心敬虔。这时咱三个来吟圣诗，学了上帝。圣诗68首，万米光明极美丽，画面无论大小。上帝创造这万类，充满奇妙智慧。请咱起立吟全首。这请咱三甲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。我信上帝，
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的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囝，咱的主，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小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州比拉多任内受苦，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，第三日对死人中国活，上天，打找着全能的爸，上帝的大名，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圣，共同的教会，圣徒的相通，罪的赦免，肉体国我，永远的活命。阿免。兄弟，请坐。请咱三角来启用。启文13篇。圣诗后壁面诗篇51篇。上帝啊，照你的慈爱怜悯我，照你丰盛的慈悲擦消我的过失，将我的罪恶一尽洗除，也洗清我到无罪。因为我家己知我的过失，我的罪常常伫我的面前。我所犯着的，就是得罪你那尔。伫你的目睭前行即号歹，伫到你讲话时显明做义，判断的时显明公道。我是伫罪恶中生的，伫罪中间，我的老母怀孕我。你所爱的是心内诚实，伫我的腹内，你要互我得到智慧。求你用牛切草洗我。我就清气，求你洗我，我就比洗较白。求你，予我得到听见欢喜快乐的声。所压止的骨通欢喜。求你用你的面，无看我的罪。擦消我一切的罪恶。上帝啊，求你甲我创造清气的心，互我内面有换心正直的心。我就将你的道路指示有过失的人。有罪的人就要归顺你。上帝啊，你是救我的上帝。我的子要大声吟诗学了你的义。主啊，求你开我的嘴唇。我的嘴就要保养你的好名声。因为你无爱祭物，若爱，我就要献。小罪你也无欢喜。上帝所爱的祭，就是忧伤的心。上帝啊，忧伤痛悔的心，你无要看轻伊。阿免。这是咱三甲来吟圣诗469首。你兼有就君主，予伊洗清气，请咱坐咧吟全首。有救君主，予伊洗清气，让有洗灵甲的无悔，兼有专心，搁救主得着正义，兼有洗灵甲的无悔，兼有洗灵会，你洗灵魂强强的保护。Say
地有个会不会？让我说你有会，你世间我将将会不会？你的所叫不前去白白那些，让我说你有个会不会？染着最怪伊就如同光大面，世间起你有个会不会？灵魂有会有无错空世间起，表来世你有个会不会？敢有世你有会？你世灵魂强强的保护。这时，请咱三甲额头来祈祷。听我的阿爸天父，愿用感谢入你的门，用懊恼入你的院，愿来到你的面前，用敬畏的心来祈祷，用心灵甲诚实献上敬拜。天父上帝，阮知这个世界无论发生什么代志，独独只有主你是享受平安的主，你是听阮祈祷的主，你在乎阮的祈祷。阮要发出祈祷，安尼讲：主，若是你亲自来到阮的中间主持礼拜，毋知有偌好。阮要恳求主你的圣神运行伫阮的当中，引带阮进入主你的同在。是阮的主，愿感谢你无限的听甲拯救的计划。通过主耶稣开启新约的时代，拆除隔断阮甲你之间的障碍，互阮因为信耶稣基督，愿通坦然无惊吓来到主你的施恩座前，得到怜悯甲恩惠，做阮及时的帮赞。主，愿深深感谢你的慈爱甲怜悯。听阮主耶稣，伫阮敬拜你的时，阮自身仰望世界，阮静静想，阮好亲像看见主耶稣你展开双手要抱阮。主，阮是极其软正的人，佮充满罪性。主啊，怜悯阮；主啊，拯救阮。主，甲阮创造清气的心，互阮的内心有换新正直的神。主，阮较无踮伫主耶稣内底，成做新创造的人。主啊，求你掌管阮的情绪、阮的欲望、阮的心思意念，互阮踮伫主内活。求主你赐福敬畏你、佮听主你的人，互阮会当真正经历担着主你享受迄个水佮好、丰盛生命的滋味，来归荣光天父上帝。愿献上阮的感谢甲恳求，祈祷靠主耶稣的圣名，阿门。上帝有个就是主的世界的罪，有你的名愿，上帝有个。就是主的世间的罪，求你怜悯我，上帝有个就是主的世间。
即时，请咱三甲来恭守上帝的话。首先，咱来看旧约圣经诗篇51篇第8节到14节。诗篇51篇第8节。求你，互我得到听见欢喜快乐的声，互你所压制的骨通欢喜。求你用你的面无看我的罪，撤销我一切的罪恶。上帝啊，求你甲我创造清洁的心，互我的内面有换新正直的心。毋通赶我，互我离开你的面；毋通对我收回你的圣神。求你，互我游玩得到你救恩的快乐，赏赐我有自由的神来扶持我。我就将你的道路指示有过失的人，有罪的人就要归顺你。上帝啊，你是救我的上帝，求你救我脱离害人的罪。我的舌要大声学乐你的义。主啊，求你开我的嘴唇，我的嘴就要报扬你的好名声，因为你无爱祭物，若爱我就要献。小祭你也无欢喜。上帝所爱祭就是忧伤痛悔的神。上帝啊，忧伤痛悔的神，痛悔心你无要看轻伊。接续，咱来看新约圣经路加福音13章第10节到17节。路加福音书13章第10节。安息日，耶稣伫会堂伫教示人，拄当有一个妇人人犯着邪神，治病18年久。稳久拢未春得，耶稣看见，就叫伊讲：“妇人人啊，当你脱离你的病啦，就用双手甲伊换。伊即时春得，就归荣光上帝。”管会堂的因为耶稣伫安息日医病，就收起对众人应讲：有6日应该着做工。迄6日通来受医，安息日毋通。15节，若是主因伊讲，假好的人啊，伫安息日，恁减无逐人对昨呢偷开伊的牛，也是伊的驴，牵去食水吗？这个妇人人是亚伯拉罕的后裔，互撒旦绑伊已经18年久，减毋应该伫安息日偷伊的干吗？耶稣讲安尼，才会对着拢见笑。众人因为伊所行一切荣光的事，就拢欢喜。阿免。正道，你是拯救人的上帝，请曾牧师。亲爱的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我要甲咱做伙来领受上帝，互咱重新有正直的心，这种的愿望。今仔日的圣经咧讲起一个妇人人，伊是顽固顽强，是一个无法度徛得、心内受捆绑的人。互我想着讲，咱伫人生中间常常劳苦背重担，互咱有时因为工作的压力，咱徛袂得，咱的心内互忧伤的神甲咱捆绑，抵到咱无法度真欢喜平安，勇敢来向前行。愿今仔日的礼拜是咱兄弟姊妹，咱拄着耶稣的礼拜，因为圣经有真侪的故事，耶稣伫安息日入会堂，伫迄个所在来教示人。也伫迄个所在来施行上帝的怜悯，
所听的姊妹，无论你是伫直播的网络，也是咱做伙伫礼拜堂的内底，愿咱无空空离开上帝的圣殿。咱要领受上帝话进前，咱个一摆同心来祈祷。外面的主，你的囝儿查某囝自执，来到你至圣所，伫你圣神的面前，阮来敬拜你。愿主你拍开圣殿的大门，互阮进入你的受恩宝座，互阮听阮所听天父上帝你温柔的声，是你真理外面的话，也愿你的圣神踮在阮心中，用你的手看伫阮的心上，互阮亲像即个患病治病18年的妇人人，出你换手伫阮的脚趾偏，出你换手伫阮的额头。你甲阮讲，阮的病就得到透放。主，你要互阮重新徛直，抬头挺胸。主，愿你的圣神将这个恩典放伫所有听你的话，佮对你讲阿免的人。主，愿你将这种的救恩放伫阮众人的中间。阮安尼恳求祈祷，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免。伫圣经中间有真侪故事，特别是伫耶稣新约会记载福音书的内底。耶稣常常伫安息日，应该讲每一个安息日，耶稣拢甲伊的学生做伙入会堂。我相信每一个安息日，耶稣拢甲伊的学生做伙入会堂来敬拜上帝。总是迄3年的所有的安息日，并无逐摆的聚会拢有记录伫福音书的内底。但是每一摆耶稣带人做礼拜时，拢发生奇妙的事。一个月前，咱做伙读一个受困绑的人，受鬼附身，伊的手高大，总是耶稣甲伊讲：“你徛起来，徛伫这个中间。你徛起来，勇敢徛伫这个中间。”耶稣就互伊的手来伸出来。所有伊伫的这个故事的图片，拢互咱有真侪的属灵的反省。咱检查是亲像一只手是残障，咱无能力做好事，也是咱无能力通为主大大来做奇妙的大事。但是主耶稣甲咱讲，伸出你的手。今仔日咱要看见一个伫众人的中间，无法度抬头挺胸。换一句话，伫人的面前有自卑感，伫人的面前，伊心内感觉伊是一个头壳夹袂起来的人，毋敢用伊的目睭正目来甲人讲话，来自行看人的目色。所以，兄弟姊妹，咱今仔日伫上帝面前，咱来领受这种的透放今仔日的故事。因为这个故事中间，路加伫13章中间，伊讲一个人的病，甲鬼附身，甲伊藏做伙。伫这段经文中间，咱读袂出来，鬼怎样困住这个妇人人？但是稳重伫上帝伫主耶稣所做这项事的内底，伊咧讲起人的病，其实这个病伫原文的意思就是无力量。所以兄弟姊妹，等一下，愿圣神帮助咱专心来听圣经，因为圣经的话本身就带含着上帝奥妙的应允甲伊的智慧伫咱的内底。愿咱亲像这个妇人人，咱静静来到主耶稣的面前，伊也要甲耶稣讲：“主啊，求你怜悯我。”伊嘛无表明伊的信心是怎样互主来欢喜。总是这个妇人人，伊竟然互耶稣用怜悯的心甲伊讲：“妇人人啊，你的病得到救。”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咱来知影，圣经中间每一个故事拢有带含上帝的启示，伫逐世代顶悬来讲起福音真正意思。那安尼，这个翘骨驼背的人，伊代表什么？伫今仔这个世代中间，有真侪人伫工作无成就感，所以伊伫工作的压力的中间，伊就亲像翘骨的人，伊举袂起来。有的人伊内心感觉伊是一个无路用的人，所以咱就互迄个邪恶的神甲咱讲：你是无路用的，上帝连上帝嘛无爱顶。所以这个翘骨有真侪信仰上的启示。所以兄弟姊妹，愿咱伫主的面前，今仔日，咱要伫主的面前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大胆来宣告讲，因为主耶稣基督的怜悯，
对今仔日开始，我的人生要抬头挺胸，因为主耶稣基督的怜悯，对今仔日我要做抬头挺胸的人。我无搁再互我的工作压力的重担，抵到我翘久。我要伫上帝的圣神的帮助的中间，我知影，我的天父上帝是至尊至圣荣耀的上帝。我若是伊的囝子，我应该嘛是尊贵的囝子。所以，亲爱的姊妹啊，愿今仔日的圣经大大互咱得到恩望。咱伫主的面前，咱甲主讲：主啊，我的人生对今仔日开始，我要抬头挺胸。无论伫什么种的情景，无论伫什么种的人的面前，主，我拢是一个上帝你所疼惜，毋是骄傲的人，但是我是一个尊贵你的囝子。主啊，求你帮助我伫今仔日的礼拜，所有这写信的教育，特别今仔日的圣经咧讲犯着鬼，伊并毋是咧讲咱一般咧讲的，就是邪神附身，迄种安尼伫涂骹烂流烂伫迄个所在大声嚎叫求救，亲像迄种癫痫的人。伫今仔日所讲的这个鬼附身，有一句话，其实就是讲伊的灵，互歹的灵。伫伊的内面搅搅伊，一个捆绑伊、掠掉伊。所以伊讲附身这个字，其实伫原文的意思就是掠掉，互一个无好的自我的形象，互一个无好的灵伫伊的内心来捆绑咱，抵靠咱袂记得。愿祈祷咱来到这个世间，伫咱内面，上帝所予咱的灵，其实是做上帝囝子的灵。这个灵是多有尊严、多有平安、喜乐甲关联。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倒去了后，咱常常花手伫咱的心来讲：主啊，你的心啊，踮伫我的内面，我的内面就有自由。所以我要用诗篇51篇，邀请遐弟姊妹用诗篇51篇来做咱的回应的祈祷。无论这个工作的重担抵到咱，无法度抬头挺胸。但是，咱伫今仔日的祈祷，咱要学习代表讲，主啊，求你赏赐我正直的心，甲我做清气的心，搁有就是你赏赐自由的灵。上帝圣神，互咱得到自由逃放，咱无搁再互这个顽强背逆世代这个邪神来甲咱讲袂晓的话。主怜悯帮助咱，所以咱看今仔日这段圣经，特别是第路加福音13章11节。伊讲有一个混人人犯着邪神，其实原文的意思是邪神附身，所以那照迄个文字的听词汉字本的和合本是较正确。伊讲邪神附身，但是咱伫白话字的翻译，甲犯着邪神，甲这个犯着放伫头前，犯着邪神，这个犯着鬼附身附身这个字叫做 echo，echo 这是希腊语。但是后来到伫英语的中间 ，echo 叫做回声啊，就是讲你伫心内有一个搅搅的声，甲你讲话啊，你无路用啦。迄种的搅搅，迄个神其实毋是邪神。伫圣经中间，这个邪神甲圣神其实共一个字，叫做 pneuma。这个字本身会当用伫邪神的顶端，嘛会当用伫圣神的身上。所以，上帝起初创造人伫创世纪，伊就讲上帝的灵运行，迄个字就是这个字 pneuma。伊对希腊语、对希伯来语甲希腊语读拢共音，所以这个神其实是中性，伊无分好甲歹。但是咱若读整个的路加福音，为什么经过翻译了后，会加一个邪神，这个邪伫顶端，是因为。搁另外一节的圣经讲，无清气的灵，无清气的神，所以前后加起来，互咱知影这个神就是踮伫咱内底这个灵，踮伫上帝所赏赐咱的心内这个灵。起头是上帝的灵，但是后来咱伫人生的生活中间，有时互魔鬼的声，伊叫做 echo 这个字。是对希腊的一个神话故事来，这是一个山顶的一个女神，伊常常伫山谷的中间，伊讲话就安尼无无无明，
像咱的音响的回声啊，所以伊的名叫做 echo。后来传到英语的中间就叫做回声。但是伊原本的意思，这个 echo 伫希腊语，伊的意思就是掠条条，意思就是咱的心结归求，咱有搅扰、看路、烦恼，工作的重担甲咱缀掉咧，咱的心头都袂透放，咱的心就袂清彩。这就是今仔日路加所咧讲的，这个犯着鬼和鬼附身的妇人人，伊讲伊治病，病这个字。伫希腊语，伫圣经的中间，这个病是无力量。看病这个字，原本的意思是无力量，意思是原本是上帝所创造的查某囝，应该是抬头挺胸，应该是徛挺挺，应该是有自由、有力量。但是这个邪神伫伊的心内甲伊搅扰了后，这个查某人就软正无力量。所以，兄弟姊妹，咱伫人生中间，有时嘛会拄着人情世事，伫工作的中间会互咱烦恼看路，会无？当然会，因为咱是有血有目屎的人啊，咱有感情，咱会回应咱的环境所拄着。所以今仔这个圣经中间咧讲起，伫这个世间的黑暗的关系，有时对咱的心灵嘛会产生迄种的攻击、搅扰。捆绑，所以愿上帝主耶稣基督的名加做咱的瓦靠。既然咱拄着看路的时，咱就讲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我命令你离开，我无爱互这种烦恼看路来搅扰我。我要做上帝所听的囝子，我无要将这个重担缀伫我的肩胛头，直到我愿翘久，无法度正直来做人。求天父上帝用这个话来甲咱安慰，所以拄则这句的圣经在中间，伊讲到三个字：第一，就是人内底这个灵，若受捆绑，咱的心内这个灵若受搅扰，咱就无力量。大家安尼听吗？所以咱伫咱的人生中间，爱常常听圣神的声，因为圣神常常就是鼓励。圣神就是将恶梦放伫咱的内底，圣神毋捌甲咱讲迄种的打击咱，互咱失志的话。上帝的话常常就是光，所以代表讲上帝的话就是脚前的灯路上的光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愿咱对今仔日的圣经咱明白，犯着鬼。无一定是迄种咱所想，拢讲贵妇生了哦，查甫囡仔变查某囡仔的声，查某囡仔就变迄种真粗的迄个查甫人的迄种奇怪的声，敢若迄种，当然，迄嘛是一种的贵妇生。但是今仔日路加伫13章中间所咧讲的贵妇生，是人的内心无健康，人的灵魂无健康，人内底的两个人，一个是上帝的灵，但是一个是安怎？稳固的灵，所以咱今仔日要做的祈祷，就是讲，主耶稣求你放手伫我这个稳固的灵，主耶稣你甲我放手伫我的顶悬，互我定心徛起来，因为上帝所创造的原来我，就是一个有信心、有愿望、有平安。愿主听咱的祈祷，伫今仔日的礼拜的内底。所以灵第一个伊的意思，伫今仔日的经文11节以及16节，恁倒去看。11节伊讲的是普雷乌马，就是上帝的灵，也是讲即个人内底的灵。但是16节咧讲起撒旦，撒旦就毋是一个中性的字，撒旦一个就是抵挡上帝的意思。所以撒旦伊的原文就是讲，伫人的内心常常讲迄个话，互人否定上帝的存在。就亲像夏娃拄着迄只蛇，迄只蛇就甲伊讲抵挡上帝的话。上帝竟然安尼讲，袂啦！你的上帝毋是安尼啦，你的上帝惊你伤熬啦，所以你就放心啊，因为迄是上帝咧甲你骗的，抵挡上帝的话。所以整个路加13章加起来了，咱就知影讲，原来咱内底嘛有可能有一个撒旦踮伫咱的内底。虽然咱内底这个灵是上帝所收束，但是咱若拍开心门，互这个撒旦来甲咱的灵做伴，
咱的生命会受扭曲，会受改变。还这安尼听吗？所以无论是扫罗，无论是圣经的人物，伊讲上帝的灵入伊的心，总是伊内底派，互迄个灵变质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咱学习代表讲，主啊，求你互我内底即个灵，甲我做清气的心，互我内面有换心正直的心。正直即个字甲翘骨拄拄倒并，翘骨就是一个互压制、弯翘、爬袂起来。但是正直的意思就是安那，无论是伫人权、伫偌大的关系的面前，我虽然是一个真卑微的人，但是我若代表上帝，我就安那勇敢壮大。我伫人的面前就无软软软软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所以这个负心掠掉，这个搅扰魔鬼的声，伫咱今仔日心理学讲，咱内心内底负面的想法，咱内面迄个负面的思想，这个负面的思想不是上帝所创造的，常常是因为人内底无上帝光明、自由、正直的话，迄个话若离开了，黑暗就临到。其实黑暗是欠过光的结局，黑暗就是欠过光的结局。邪恶是甚物？邪恶是欠过上帝良善的结局。所以其实邪恶以规矩来讲，应该就是空虚，什么拢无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咱会记得，咱若拄着心内的搅扰的声的时，安静祈祷。顶礼拜牧师甲恁分享，全部仰望会记无？持续的相信，持续的仰望，持续的听候。虽然你的环境无马上改变，但是我坚持，我就是要安尼来跟对上帝。上帝的确伫头前有伊奇妙的安排甲作为。所以，兄弟姊妹，今仔日这个翘骨，伊所讲的，毋是干那肉体。伫咱每一个兄弟姊妹，咱若静静来想，伫咱工作的职场顶悬，有时咱嘛会拄着不如意。伫这个社会的阶级的中间，有时咱嘛感觉，咱互人比落去，咱伫别人的面前，好亲像咱头壳举袂起来。有时咱要讲咱想要讲的话，到哪后阁吞倒落，因为咱感觉即句话讲出来，毋知妥当也无妥当。所听的姊妹，无论是肉体的翘骨，无论是咱灵魂受搅扰捆绑，或者因为罪的重担，兄弟姊妹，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中间，咱跪落祈祷，定心徛起来；跪落祈祷，定心徛起来。咱谦卑伫上帝的面前批判咱家己，咱徛起来时，咱讲：今日我，无搁再是我，乃是耶稣基督的圣神踮伫我内面的我。咱跪落来祈祷的时，就是摒空咱内底迄个负面。咱跪落来祈祷的时，咱心内就想象，主耶稣就来到咱的身边，主耶稣就换手伫咱的头壳。主耶稣就换手伫咱翘骨的脚趾片。主耶稣讲：“我的查某囝，你勇敢徛起来。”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咱来到主的面前，咱明白今仔日的圣经所带予咱，就是一个灵魂的健康，就是真正心理上的透放，阁有就是真正肉体甲灵魂一致。我的心欢喜，我的心快乐，我的肉体要安然徛起。圣经所讲的医治，伊是拢甲救恩有关系。圣经所讲的医治，甲病院咧讲的医治，有一部分同款。迄个医治有可能就是肉体的病得到医治，但是更加要紧，就是通过肉体的病得到透望甲医治了后，人要定心有一种的信心，有一种的仰望。所以兄弟姊妹，这种的信心甲仰望，才是人类生活中间上要紧，真正幸福。迄个对人内心的迄个幸福的快乐。我咱伫上帝的面前，咱甲主讲：主啊，求你帮助我，
通过今仔日牧师的分享，通过圣经的故事的讲解，主耶稣求你赏赐我，真正讨帮我，互我真做一个平安喜乐，佮充满上帝的恩典，亲像这个查某人。愿天父上帝讨帮咱，互咱对今仔日开始，咱有正直的灵，有自由的灵，有喜乐的灵。代表伫伊诗篇的祈祷中间讲。无恩我收回你的圣心，无恩我收回你的圣心，就甲我做清气的心，互我内面换新正直的心。这个心就是带来自由甲喜乐的灵。愿天父上帝甲咱三个伫地。所以，今仔日个礼拜，我要甲咱分享两个祈祷。第一个祈祷，咱通过这个负责人，伊所拄到的情景来看咱家己的愿望。咱对2000年前的故事，这个情景，咱就看到今仔日上主耶稣所带予咱个人的。主耶稣伫每一个主日，伊伫安息日，拢会入会堂。就亲像英皇长老伫今仔日的祈祷中间讲，说算啊，逐礼拜，这个礼拜拢是主耶稣来主持的礼拜，安尼有偌好？是啊，所以啊，弟姊妹。我相信这是咱共同的愿望，包括牧师的愿望。主啊，若是你家己主持这个礼拜，迄有偌好？毋是敢若听到好的讲道，搁较要紧，因为主耶稣是一个有权柄的上帝家己。所以，若有主耶稣伫咱的礼拜中间，这个礼拜就毋是敢若听这种的知识。这个礼拜是一个领袖哦。重担得了头棒，弯翘的腰脊骨会通定心，佮用正直来面对咱的生活。所以这是头一个祈祷。咱要对今仔日这个故事来看见，重担得了头棒，苦楚得了洗清。主耶稣和这个妇人人18年的病，伊无自尊，伊的自卑，伫人的面前完全无声音。伫正人的中间，你也看这个故事，伊对头到尾无讲到半句话，因为检查伊是一个感觉伊的生命是啥物种的地位拢无的人。但是今仔日的礼拜，兄弟姊妹，主耶稣讲，我听见你的祈祷。伫你也未来做礼拜之前，查某囝，你也未来做礼拜之前，逐日的你拢甲我讲，主啊，我真辛苦。主啊，我真辛苦！主啊，我的腰，我的骹接遐，我徛袂直。主耶稣讲，你的天父上帝知，所以耶稣看见伊就甲伊讲，当你的病离开你。或者咱伫咱的生活中间有甚物祈祷，带到今仔日的礼拜中间，或者你敢有带着你的心愿，今仔日来做礼拜？愿主将伊的荣耀呈伫咱的心上。今仔日来做礼拜，咱的主耶稣要单独对咱每一个人量身定做，将伊的救恩放伫咱的心上。13节伊安尼讲，耶稣就伸出伊的手，放伫伊的心上，即时，兄弟姊妹，即时，伫这个时阵，耶稣的救恩就要临到咱每一个人。所以咱批判咱家己，咱谦卑伫主的面前讲：主啊，求你放手伫我的心上，互你的救恩临到我。咱安静，咱面对咱家己，咱伫主的面前，咱静静讲：主啊，请讲，主啊，请讲。伫今仔日的礼拜中间，主求你，互我听见福音的真声。求你，互我听见福音的真声。福音是什么？福音所讲的就是病得了医治，犯着鬼的得了头棒。伊的意思就是，人要重新有正直，人要重新有自由，人要重新成做人，人要重新活起来。伊的意思就是，互耶稣基督格外相信，互耶稣基督格外相信，当若伫咱的心上，咱就要活起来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做一个活跳跳的基督徒，每一天拢有活泼的生命。这是咱今仔日的祈祷。
耶稣换手伫这个妇人人，这个图像最重要就是咧讲起，耶稣就是扶持的人。耶稣用双手甲这妇人人换伫伊的脚趾边，剩落得耶稣互伊重新抬头挺胸18年，18年，从来都唔知影什么叫做抬头挺胸。所以，兄弟姊妹，伫今仔日的礼拜，主耶稣要扶持咱，主耶稣要医治咱，你相信吗？愿咱伫主的面前，咱谦卑，咱伫主的面前讲：主啊，我伫遮，请你换手伫我的身上。兄弟，逐日伫主的面前求讨，逐日伫主的面前重新得到鼓励，逐日伫主的面前得到扶持。无论咱日子怎样，重担怎样，但是伫迄个重担中间，呼叫主耶稣，因为伊讲：今仔劳苦背重担的人，通就近我。兄弟姊妹，迄就是互顽强的人、翘骨的人，重新成做一个勇敢壮胆、正直的人。所以，愿主耶稣基督这个手换伫这个妇人人的手，伫今仔日，当咱跪落祈祷的时，主耶稣不但换伫咱的脚趾边，主耶稣嘛换手伫咱的头壳顶。主耶稣甲咱讲：我的查某囝，我的囝子，我强。兄弟，你相信吗？愿咱伫主的面前，咱甲主讲：主啊，求你透开我的角。拄则牧师讲13章11节，伊伫遐讲，互贵妇身治到治病18年。今仔日搁落来读落来16节，伊个妇人人互撒旦绑伊，所以头前迄个灵就是伊内底即个灵破病。即个破病，即个灵的理由是甚物？是因为对外面来撒旦，对外面来撒旦，伫上帝囝子内底的灵。上帝创造咱的时阵，原起头有将伊的灵分开伫咱的内底，迄个开就是叫做 pneuma。上帝将伊的开分伫咱的内底时，即个撒旦亲像飞鸟来到伫咱的内底，一粒野种子若落伫咧中间，迄个赤鸟就甲伊脱掉。撒旦嘛亲像安尼，所以神就讲魔鬼亲像好塞，魔鬼亲像贼。伫暗暝偷偷来临，即个撒旦绑即个妇人人18年。所以兄弟姊妹，今仔日的礼拜，咱每一个人要行出礼拜堂进前，牧师敢会当甲恁提出一个功课，请恁等下要出来进前，毋通束腰，抬头挺胸，好不好？咱要抬头挺胸去面对咱的将来，咱要抬头挺胸行往咱的人生。咱要抬头挺胸，互人看见上帝的囝子，当因离开上帝礼拜堂的时，是多有阳光、多有信心、多有快乐甲勇气。所以咱的身躯本身会讲话，因为圣神也踮伫咱的内底。所以保罗讲，迄个互主耶稣基督对死国外的圣神，若踮伫恁的内心。恁就会变做有活泼生命的人，兄弟姊妹，该背起来。咱常常换手伫咱的心上讲，主耶稣，请你来。主耶稣，请你进入我的内心。主耶稣，你若踮入我的内心，我的内心就无搁再无小无冷。主耶稣，你若踮入我的内心，我的内心就无有即种的重担，无法度解决迄种的翘骨。主求你怜悯帮助我。所以第二个，我要邀请兄弟姊妹。就是常常祈祷。古伦神父伊真爱陪伴失志的人，还是讲忧郁的人，还是讲伊对自我形象、自我自我的否定的人。因为伊讲教会本身上重要的角色就是陪伴人，所以古伦神父真侪对圣经内底体会足水的故事，所以伫伊的课程的内底有一个功课。就是要求兄弟姊妹体贴软正的人，所以既然参加伊的灵修会的人，伊若读到这段的故事，古伦神父拢会甲伊讲：好，这一节课咱要来体贴人的软正。所以
7点钟，兄弟姊妹，我要要求恁模仿这个翘骨的人，安尼翘骨起来，然后半点钟安尼行路。无论你去到什么所在，你拢用翘骨这个姿势。半点钟后，这兄弟姊妹甲牧师、甲古人神父讲，够忝的，安尼翘骨稳固咧行路，这都有够辛苦。这个老师就甲伊讲：是，伫你的身边，耶稣就是体贴这种的人。但是最重要，古人神父毋是要求咱人生是安尼，伊反倒要鼓励咱抬头挺胸，无论拄着什么种的情景，伊讲你著亲像一丛大丛树啊，抬头挺胸，呼吸天地正气。兄弟姊妹，愿咱伫上帝面前，咱抬头挺胸，抬头来领受上帝圣神新的活开，入来到咱的生命。跳过的人生是什么种的感觉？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伫咱的祈祷心灵的中间，咱来思考。也咱看咱的身边，咱中间敢有人伫重大的中间抵到伊的生活已经绝望，活袂落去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伫今仔日个礼拜，咱来思考，咱家己有什么种的原因，咱成做一个抬不起头来的人，也即用基督的心来看你家己，伫咱的人生的中间，有什么种的重担？伫你的心内，敢有迄种自我放弃？你感觉见笑？你感觉头壳举袂起来？伫你的心内，是一个无法度正直来面对你周围的代志甲人。你的内心充满骄傲、捆绑的灵、负面的自我的形象，甚至有的社会是邪恶的制度，所以无论是政治的势力，无论是经济剥削，在这个社会中间社会的阶级，有时嘛会互人抬不起头来。所以兄弟姊妹，什么种的原因？咱伫主的面前，咱通过祈祷。圣神会甲咱讲：查某囝，你的病得着头棒。无论什么种的骄傲、苦楚、软正、无力感、重担、沉重、无奈、自卑。所以兄弟姊妹，今仔日个礼拜，上帝要甲你讲：我是你的天父，你的心像有对天日来的荣耀。兄弟，静静听，天父上帝甲咱讲：我是你的天父。你的心像有我的阳光，有我的阳光。抬不起头来的人，就亲像保罗讲，伫我内面有一个人。保罗伫罗马书中间第7章这节，牧师常常甲恁讲，因为这节是一个灵魂的足要紧的奥秘。你讲起人内心的思想，你讲起人内心的自觉、自我的觉醒，你讲起人内心的情绪。所以兄弟姊妹，保罗所讲，伫我内底有两个律，伫我内底有两个灵，一个是自卑感的灵，但是一个灵是一个充满上帝荣耀的灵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伊的面前，咱发出祈祷。亲爱兄弟，常常祈祷，得时不得时拢祈祷，将你的心门向上帝拍开。上帝伫今仔日要医治咱，就亲像伊医治这个负责人，伊要互咱的驼背，互咱自卑感，互咱抬不起头的自我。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要翻手伫咱的心上，所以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咱领受一个积极的礼物，咱甲上帝祷告，主啊，求你牵我的手，带我行往健康的未来。对今仔日开始，我不爱否定我家己；对今仔日开始，我不爱自哀自怜。现在我讲一摆，对今仔日开始，我不爱搁再否定我家己；对今仔日开始，我不爱搁做一个自哀自怜，就是家己可怜家己。哎哟，可怜哦！哎哟，口角哦！哎哟，无路用。
所以兄弟姊妹，我咱常常伫主的面前讲：主啊，你的恩典哪济，我就哪用光；主啊，你的恩典哪济，我就哪讲讲有亏力。主啊，求你甲我三角伫地，奉主耶稣基督的性命，将遐负面的思想，咱命令伊离开。咱伫圣经内底咧教咱赶鬼，赶鬼就是用信心的言语宣告。赶鬼是我靠信心的言语来宣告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离开，恁会记无？耶稣教伊的学生咧祈祷就是讲，恁的赶鬼就是奉我的名，你命令伊离开，伊就离开，敢有这简单？也再试看卖，这就是经历。原来伫主的面前，咱花手伫咱家己讲，今仔日个我无搁再是孤单一个可怜人。今仔日我活伫这个世间，无搁再是一个孤单的人。就像这孙娘，耶稣听你，所以你毋是一个人，耶稣是你的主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咱拢是安尼，不能丢了你，你嘛是安尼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咱伫主的面前，虽然咱有可能单独生活，但是上帝的灵绝对无离开咱的心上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这就是今仔日的题目。咱的上帝就是拯救咱的上帝，阿们嘛。诗篇51篇第14节讲：上帝啊，你就是拯救我的上帝。这就是今日的礼拜，当咱将圣经合起来，当咱要离开进入咱的人生，搁再向前行的时，咱心内有一种的渴慕讲：无论我何去何从，我的上帝就是我的上帝。我的上帝的确要拯救我，你相信吗？抬头提倡是一个足水的荣耀，伊讲上帝照伊的形象造人，兄弟姊妹，咱伫人生中间都爱学习这个抬头挺胸、顶天立地。抬头挺胸、顶天立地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有一个上水的上帝荣耀的图像伫咱的心上。主，求你帮助我。所以兄弟姊妹，你若愿意，你会当学习这种祈祷，像一棵生命树，伫你的厝内，伫你的房间。若是暗暝来临，日时嘛不要紧。伫日时日出的时阵，你会当徛伫你的房间，无人伫的时阵，你试看卖，真真正正抬头挺胸，直到你感觉讲，迄就是上帝的时阵，面对外面日出的窗啊，你目睭闭起。你感受到上帝光对迄个窗仔外面进入你的生命内底。你想想，你是伫山顶，上帝特别栽种，伫玉山山上上悬的所在，伫迄个所在为主抬头挺胸，也即试看卖，这种的祈祷会互咱的信心得到帮助。李登辉前总统。伊讲，伊伫做无用的中间，无法度常常真自由自在伫自然界去旅行。但是有时伊若感觉伊足烦的事，伊就叫伊的随父陪伊去台北的观音山。我毋捌去爬过台北的观音山。伊讲，当伊爬到迄个山尖的时，伊感觉所有的世界拢伫伊的骹下，但是伊知伫伊的头壳顶有上帝，而且。这就是一棵树的祷告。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咱用代表的祈祷，配合这个一棵树的祷告。咱甲上帝祷告，主求你教我做清气的心，互我内面有换心正直的心。天天这么祷告，好不好？兄弟姊妹，咱若每一天拢警醒注意，你无爱伫你的内底有遐个白贼。有遐虚假，你若用这段圣经做祈祷的时，你的内面就常常有上帝的信息、清气、真实。讲上帝啊，你清气的心进入我的内底，你清气的灵伫我的内底，主你将正直换心的心，阿们嘛。愿咱伫主的面前，咱甲主祷告，12节，求你赏赐我自由的灵。来扶持我，亲如主耶稣，还手是这个负责人。主耶稣讲：“你的头棒。”兄弟姊妹，愿咱伫主的面前，咱有新的
新的人生，咱同心来祈祷。我命的主，阮伫你的面前，求你互阮亲像2000年前一个翘骨的负责人，在人生的重担，伫社会阶级沉重的压力，阮对家己的否定失去信心，就伫这个神圣的时刻，我要恳求你的圣神降临。互阮重新亲像你栽种的活命树，一丛细丛树栽，日日成长，直到有一日，阮会当伫山头顶悬来见证上帝你的荣耀。主强强将阮所听兄弟姊妹交伫你的手中，愿主你将恶命的话、清气的灵，分入伫阮正人的内底。永远无永远收回你的圣心，这是阮切切的恳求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门。这是咱三甲来吟圣诗，应答上帝听。圣诗197首，既然有人互罪苦楚，请咱起立吟全首。既然有人互
只是还可以，因为救你，因为救你，只是拯救你，救主耶稣无相家己。甘愿着人受死，伊若无为为世白白，无心像起那生，不可思议，不可以，只是心可以。救你，为救你，只是拯救你。耶稣就是真理，我路行这位的保护，来给今天来信的道。用手大好，不可思议，不可以，只是心可以，因为救你，因为救你，只是拯救你。请坐，请咱准备心奉献。咱要用平安礼来做咱的耶稣听你这条诗歌来做咱的祈祷。所以兄弟姊妹唔免惊，我嘛知影，咱今仔日勇敢来做做礼拜，就是咱带有平安。真紧我相信，这个疫情虽然来势汹汹，但是咱奉主耶稣基督的性命，咱刺激这个疫情对咱台湾无过头的伤害。咱做伙来用这条诗歌。咱为着伫直播，甲咱做伙做礼拜兄弟姊妹，特别是伫这个疫情有受感染着咱的兄弟姊妹，咱求天父上帝保守，互这个感染会当减轻到上轻，
亲像咧做疫苗共款，第4剂的疫苗，迄个感染主角来杀个地底。咱伫时光中间，咱为着咱的亲人，咱纪念因。主耶稣，阮感谢你，得时不得时，你拢是阮的上帝。主耶稣，你拢是阮的救主。伫这个疫情来临的时，阮的兄弟姊妹有缘，无放落阮对你敬拜的心。无论是伫因的厝内，无论是今仔日圣殿中，阮做伙做礼拜兄弟姊妹。主耶稣，愿你对阮讲，愿你平安。主耶稣，阮要奉你的圣名来恳求，就是你家己搁我的灵来遮扛每一个阮的兄弟姊妹。无论是伫台湾，无论是伫国外，无论是伫礼拜堂圣殿内，或者伫因单独伫因的厝内参加直播的礼拜，主你的圣神，就只扛伫阮的心上，互阮带主耶稣基督的记号。主耶稣，阮特别为着阮中间已经互这个病毒感染的人，包括阮的兄弟姊妹，主求你保守因，减轻因所拄到这个症状，主互因早一日恢复健康的灵甲身躯。只剩天父上帝，阮要为着阮无熟悉，但是因有着较重的病情感染的人。主求你怜悯帮助，互因紧恢复健康。特别是少年人，因的疫苗的保护也未完整，是阮的上帝求你怜悯帮助所有这青少年、学生，因为因都需要学习伫学校的功课。虽然即摆学校多数拢已经采取线上上课，但是求天父上帝保守所有，互台湾人紧紧伫这个疫情会通过去，你的平安就临到伫阮的中间，照顾阮的士大人、阮的长辈，祝福因无拄着病毒所带来对因身躯的伤害。哈利路亚！主你是得胜荣耀的主。哈利路亚！你是阮的救主。哈利路亚！你要掌管，你要保守。咱个咱身边遐在讲，耶稣听你。主帮助咱，咱平常心，虽然这个疫情来势汹汹，但是咱用主耶稣基督的性命，咱来求祷，这个疫情会当到一个程度，就亲像以后，就亲像每一年这个冬天若到，流感就流行安尼，上帝照顾咱，但是咱家己嘛要照顾家己，咱来请师会来报告，咱来请师会来报告。即时我来报告，请咱掀开咱的周报。顶周的聚会，请咱家己看。本周的聚会，主日礼拜早起是9点半伫礼拜堂，祈祷会拜三暗8点伫礼拜堂。但是无方便来，也会当参加线上的直播。青少年团契暂停，查经班拜六暗7点半，伫教馆2楼，也会当参加线上的查经班。圣港服侍下礼拜书会，请张世昌执事，苏琴请刘一鸣兄弟，书宪请林万乐、陈美秀执事。招待第2组爱餐暂停。新港讲的读经，请咱照这顺序
家己来读来灵修。具体的交通，最近咱主内兄弟姊妹有人感染武汉肺炎，请咱代祷求主保守因早日康复。伫疫情的期间，咱倚靠上帝，咱小心做好自我的防疫，也毋免过头惊吓。日子怎样，气力也怎样。若是有必要，自主管理会当伫咱的厝内参加线上的聚会，伫灵内底合一。第二，有雅丽姊妹的妈妈安歇主怀，请咱继续为这个家属代祷，求主圣神来安慰。第三，6月初5是圣神感恩节，这是真重要的日子。要来临的进前，咱学习、思读、恭敬、听候圣神，搁一摆充满伫每一个人的心内的圣殿，帮助咱伫灵内底健康。请咱嘛继续为着生日的姊妹来祈祷，林佩玲、林春娇。奉献报告，请咱家己看。若是有出入的，请按过继人员来见证。代祷的事项，第一，请咱继续为台湾甲世界度过武汉肺炎的感染来祈祷。第二，咱为着身心欠安的兄弟姊妹，甲咱教会的长辈的健康平安来代祷。第三，为着教会青少年心心灵课业来祈祷，为着升学的惠安来祈祷。第四，也为着适婚的青年的婚姻来祈祷。第五，请咱嘛继续为着咱的姊妹教会来代祷，韩国福林教会、集集教会、德克达亚教会。以上，这是请咱三甲来吟上言圣诗507首，荣光归圣父上帝，荣光归圣子，三位一体。早伫地，现在伫地，将来也永远伫地，无穷无尽。阿门，阿门。请咱起立，用全手，用诗刷，请曾牧师接祷。荣光归圣父上帝，荣光圣子圣子三位一体。早伫地，现在伫地，将来也永远伫地，无穷无尽。阿门，阿门。咱同心来祈祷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救恩、天父上帝的慈爱、圣神的相通帮助，甲恁三个伫地，对即时直到永远无尽。阿门。阿门。阿门。请坐，灭道避讳。